喂吧。啊，我这里有两个消息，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，你想先听哪一个？哦，你想先听坏消息是吧？是这样子的，我那个63岁的女朋友啊，她昨天去世了，啊，我非常非常难过。对，好消息是吧？好消息就是说我继承了她所有的遗产，宁波这边有5套房，3台车，对，还有几百万存款啊。啊，谢谢。还有一个养猪场啊，养了几百头母猪，全部都归我了。那咱们晚上回去喝点红酒庆祝一下吧。行行行，好的好的，那你晚上回去买点红酒啊，我马上下地铁了。好嘞好嘞，再见。喂，啊，丽丽啊，咋了？又想我了是吧？你想我也没办法呀，我也想你啊，我得赚钱养你啊。谁跟你说富二代就不上班了？富二代也要上班好吧？我跟你说啊，这个事情你不要说出去。你看人家马云、马化腾、李嘉诚，哪一个不是越努力越成功？对，行行行，你这个事情啊，你千万不要说出去啊。我那些好朋友你不要说，我跟你说啊，不出2年我一定要超过他们，我要做富一代，好吧？行行行，那你这个事情你跟他们千万不要说啊。好嘞好嘞，我等一下下车了啊。嗯嗯，哎呀，那烦人呀。喂爸，啊，你说你都60多岁的人了，你还学年轻人谈什么女朋友呢？你别不承认了，昨天咱们小区的人都看到了，他们哪一个不是贪图咱们家的钱嘞？你看我都40多岁了，都不敢谈女朋友，就怕他们贪图咱们家的钱。我不管你是吧？我去年就没管你，你谈了10个女朋友，送出去10套房。8台车，结果一个都没成，咱们家现在都没钱了，你知道吧？我现在都在坐地铁。行了，我懒得管你，真的是，太气人了。哎，丽丽啊，怎么了？你又怎么了？你怎么又过生日了嘞？你说你今年过了几个了？你今年已经过了第7个了，你老爸过了9个，你老妈过了15个。我光是房子送你15套，汽车送你9台，你也不能看我这么有钱就这么搞啊，谁都受不了是吧？是吧？你说我一天辛辛苦苦挣几百万，你一年过几百个生日，谁能受得了？分手，今天一定要分手。行了行了，你在哪里？我等会儿把钱送给你。我靠！丢了。喂，哎，你好你好，是那个婚姻介绍所是吧？哦，是这样子的，我想通过你这个平台啊找个女朋友啊。对对对，我对女方没有什么要求啊，家里有点车有点房，随随便便有个几百万就可以了啊。至于长相嘛，那是更没有要求了，长得就像那个赵薇范冰冰一样就可以了啊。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自身的条件也是比较优越的啊。对，我家里也是有点车有点房，存款嘛是更不用说了，已经用不完了啊。对，我身高1米85，在宁波这边他们都称呼我为宁波古天乐啊。对对对，行行行，那我这个事情就拜托你了好吧。 OK OK， Thank you very much。 OK， 哎呀，找个媳妇真难呀，气人的。喂妈，啊，没有，我在本林这边找到女朋友了。对对啊，大3岁啊，大3岁，不是，不是比我大3岁，是比你大3岁呀。啊，不是，我不是喜欢他的钱，我喜欢他，我爱他。啊，他今天还带我去买了点首饰，你看，他买了个手表，买了个钱包。对对对，他对我挺好的。行行行，那我改天带回来给你看一下，好吧？哎，好。喂，我说你怎么老给我打电话啊？我那个房子你这个价格我真的卖不了，去年那个刘德华、周润发也看过，当时他们出5000万我都没有卖，你4000万我怎么能卖呢？虽然说我不差钱，但是你这个差的也太离谱了，又不是100、200。这样，你现在买的话我马上卖给你。不是，你也知道我那个房子那个位置好，采光好，又在一环。正大路这
我光洗手间就七个，三个保姆。这样，你现在买的话，我三个保姆直接送你，好吧？我是你的乖。哎，好的好的，那你考虑一下，好吧？行行行，好嘞好嘞，嗯，再见啊，哎，好。喂喂，哎，妈妈，我要跟你说一个好消息啊，我在宁波终于找到女朋友了。哎，也结束了我30年的单身生涯了。对对对，就是上次那个小丽啊，我不是介绍给你了吗？我们还一起吃了饭了。哎，对对，是她，离过5次婚，带着7个小孩的那个。哎，对对对，什么？不同意我不能在一起啊？不行啊，我们是真心相爱呀、啊。她每天都会给我20块钱给我买饭吃，哎，她对我真的很好呀、啊。对对对，我今生非他不娶了。哎，好的好的，我先不跟你说了啊。哎，好，就这样。哎，你好，王医生，我想问一下，我那个这个拉肚子啊，前几天你给我拿的药，为什么我吃过你这个药以后，我现在越拉越厉害呢？你看我现在啊，蹲也蹲不起来，站也站不下去的，是吧？啊，是。还有啊，我这个吃了你的药以后啊，我感觉啊，我拉肚子没好，我的嘴怎么肿起来了？这是个什么情况，王医生？你给我看一下。你说什么，王医生？你给我拿错药了，这是痔疮药。哎呀，你搞什么鬼呀、啊，王医生？哎呀，你搞什么鬼啊？喂喂喂，哎，老爸，我都跟你说了几百次了，我长这么帅，我怎么可能会给你收废品呢？是吧？我就是靠着我这张脸，我一个月轻轻松松赚到90000块钱，没问题吧？就现在中国这个市场啊，缺少的就是我这种英俊潇洒的高材生，我怎么可能会给你做这个呢？对吧？不是我给你吹牛，老爸，下半年在宁波，我一定给你买套别墅，我再给你买辆奔驰车，好吧？到时候你带着老妈去环游世界，过幸福的生活，行吧，老爸？还有啊，老爸，你别平时有事没事老往人家隔壁李阿姨家去，这也难怪邻居们说三道四的，多不好啊，是吧？行行行，我现在在飞机上，我马上下飞机了，我就先不跟你聊了啊。好嘞好嘞，好，再见啊。哎，好嘞。